要刹前面，然后喊。哦，两个一起刹就对了，好棒哦！哦，他们冲上去呢，他们冲上去了呢。啊，侄子，我们往下好了。先到步，要写你的名字。我想说怎么会看到这一款？这个有平把的，不用啊，平把的，然后完了就全改掉。道路的，有，我们没有，太小不能抱吧。有，要灯开一下吧。我们从那个，也还好啊。骑脚踏车的人不是都这样吗？像疯子一样，然后就随想到哪里就车子扛了就去哪里。我们本来今天要去骑金针山，结果他那边台风延期，我们有那边每年金针山都会有活动啊。哦，他以前刚学的时候下坡都一定要用牵的呢。哦，有车啊，前面有车啊。慢一点，等他过去。才十点而已，那路已经浓成这样子了，挺夸张啊！哥，这个叫山岚，山岚。对啊，没有看过哦。七岁了，快八岁了。
了吗？为了要讲话，好吧，再拿你的雨衣给你穿。加油，加油！对啊，今天天气，我是要滑这个会头痛哎。昨天就下午就来了，我们在那个古坑那边呢、啊。对啊，就我们去古坑那边的民宿，他跟我说，原本是客满的，可是因为台风天有没有，全部都退光了。所以那民宿他们就算我们很便宜。哎、欸，没想到这边。还没11点就已经没本亏了，都看不到风景了应该。哇哈哈哈哈，慢慢的就好了，慢慢的就好了。阿奇边边一点的话，没有，因为我今天是报那个，我今天是报金针山的。哦，他延期。他延期，然后我们都已经准备好要出门了，结果他说延期。我就想说啊，对哦，破风有这边的，有看那时候我们看那个电影，看到这边的路，我想说，要不然来这边弄一下，所以有点来这边有点仓促这样。所以那个老板人说，我敢在人拢配料啊，我已经准备房间诶。真的那边民宿好多、哦，可是。不太好问了、嗯、这边假日人应该很多啦，要不然 南部的路线他都已经跑得都差不多了，就偶尔给自己跑远一点这样。我住台北新庄这样，他们那边比较常去的应该是丰贵水之类的，或者是人家说什么如来神掌。哇，好几个山头。我们南部也有啊，那个三山连起。哦，大家都很会起这种鸟名字。到第几了？27了。
车啊？哦，这个下坡真的不能太快，完全都看不到路，看不到那个车子啊，这看到就 gay 了。下午来的话，可能应该是看不到路的，没办法。专门来害人的吗？
三个弯了。上去了，老婆，老婆，赶快踩，你背数再按一下，你背数再按一下。